次的主题就是伴我成长的歌声，又是这样子的。这首歌在我心目中有一种成长的印记，它伴随着我。我觉得我奶奶在我心目中就像一朵美丽的花，我希望我的奶奶像一朵美丽的花一样，在我心目中永远的不要凋零，然后永远的盛放。请欣赏丽锦为您带来女人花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朝朝与暮暮，我切切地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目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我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谁内心的寂寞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，别问我花儿是为谁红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若是你闻过了花香浓，别问我花儿是为谁红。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花开花谢终是空。缘分不停留，像春风来又走，女人如花花似梦。歌都唱到这样了，真不知道怎么样才能唱得更好。我需要一点时间来忘掉刚才的旋律。没关系，我们来看看两个小伙子谁更能打动人心。先来看一看朱新东的准备情况。当时他们问我有没有一首歌是伴着我成长的，我当时第一反应就想到在妈妈肚子里面就一直在听着邓丽君的歌曲，我可以说从小听到大，就像妈妈给我的温柔一样亲切，每当就是听起就会想到妈妈为我做的事情，这些年的成长，就有一种特殊的情感。所以现在我想用自己的方式去重新把它演绎一遍，送给妈妈。妈，我只在乎你。请欣赏朱新东为您带来我只在乎你。如果没有遇见你，
成婚是在哪里，日子过得怎么样，人生是否要珍惜，也许认识某一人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也有爱情甜如蜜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只在乎你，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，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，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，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。所以我求求你别让我离开你，除了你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谢谢两位。OK， 我知道你们都很支持他们，但允许我告诉大众评审，免得他们摁错键，好不好？来，蓝色键代表支持丽景，红色键代表支持朱新东。这一战真的太棒了，两位都选择了永远的两位巨星，而且都是女歌手哦，梅艳芳、邓丽君的作品。刚才我看你们唱的时候，有评委席上有一个人一直摇头，一直摇头，一直摇头，他太纠结了，越纠结我越要让他来点评。 Vivian， 这两首歌都是在讲女人的心事，我自己写了这么多的歌，为很多男歌手写歌，我真的很怕你叫我评，他们两个真的都把女人的心事唱得太好了，丽景非常的有独特性。但是你问我今天支持谁，今天其中有一个人把我唱哭了、yeah. 朱新东、Woo. 朱新东今天唱得比上次还要好。我记得上次是我很丑可是我很温柔，但我没有想到你在唱女人心事的时候你可以处理得这么有层次，我们四个在这边都被你非常的感动。小齐老师也转过来跟我说天哪，所以朱新东好棒，你今天好。这个是 Vivian 的选择，那501位大众评审，我们还有最后10秒钟的时间，你们的选择会是什么呢？是和 Vivian 一样让朱新东坐到我们的十强席，还是丽景有机会坐到十强席？好，时间到了，现在我们来揭晓这一战的答案，请看大屏幕。让我们一起来恭喜朱新东。